那个讲到那个黄金投资这个部分这个部分好像蛮多人蛮有兴趣的那事实上，我现在自己操作1个多月，我只能讲蔡顾问，以我这1个多月的经验我觉得他教的那些点，因为我大概跟团队小组都分享过，他讲的那些点真的是，不敢讲100%，但是就像他讲的，几乎他讲的那个点是可以出手的点，不管你是看空或看低的那个点，真的是讲的超准。大概以我现在目前来看我不知道未来，以我现在来看，大概对我来讲大概有到8、9成。而且我甚至常常在自己打自己嘴巴，因为我还不是太熟悉因为我从来没有做过什么网络跟股票因为看不懂，而且对我来讲有点太复杂然后就用他的这个逻辑在做这个1个多月让我有还不错的获利那我已经上个月尝过1次甜头了，真的是蛮夸张的。还有包括像上一次的那个大家知道那个什么中东的打仗吗？你们那时候没上课，真的是这一波亏大了。因为我为什么要讲，就是大家觉得上次可能还有些没有听过稍微再重复一点点大家觉得打仗黄金是涨还是跌？涨。没有人会讲黄金会跌嘛？对不对？但是打仗美股会涨还是会跌？台股会涨还是会跌？期货会涨还是会跌？谁知道对不对？红海会涨还是会跌？谁知道？可是为什么讲到黄金，你想打仗，大家都说黄金会涨？因为它是一个普世公认的各个国家和企业的一个避险工具，而且它的学习非常的单纯，我不用了解那1000家公司，然后这么多的经济数据，我只要单一了解黄金这个产品就好了。那一般人现在我们在台湾买黄金都是要靠什么？银楼，但是各位你知道银楼银楼几趴你知道吗？银楼几趴你知道吗？5%到10%，5%是最低的，几乎是不太可能。平均你有认识大概是7到8%。费用，你要去银楼买实体黄金，费用非常高如果买了以后，结果它跌了，你敢卖吗？你的资金抽得回来吗？抽不回来嘛，对不对？是传统。就像我在文案上面写的如果你还用下面4个方法买黄金，务必参加这个黄金分享会。第一个，上银楼买黄金；第二个，什么？黄金存折。台湾的开户数上个月已经突破180万了，这数据如果没有错的话，表示很多人是认同用黄金来当做投资工具的，比例是相当高的。但是黄金存折知道它的手续费吗？大概1%到1.2%，大概1%到1.2%，然后还有什么黄金期货？那黄金存折也是一样，它也是只能让你买什么？买涨也不能买跌，对，也是只能买涨不能买跌，也就是说你都只能做单项都只能做单项然后再来呢，黄金期货的缺点更多了，这个有机会大家上去看一下这个地方黄金期货它在做，台湾是有，它是合格的它是不能多空单并存，平仓还有时间限制，然后还只能什么？只能在半夜交易，你必须要熬夜熬很晚才能做黄金期货。对，然后杠杆比例又比较低，然后变现性各方面都不太对。那黄金基金呢？黄金基金很多人可能会买错什么？黄金基金有时候你是买到那个开采黄金的公司的基金，所以有时候黄金市场你看你的基金怎么是跌，因为你买到的可能是采矿公司，是有点不太一样。所以这个就是一般在台湾我们可以去做的所谓的黄金的投资工具，大概就这4个。可是我在认识了蔡顾问之后，他现在目前自己在做所谓的伦敦还有那个香港还有在纽约这3大金市他讲说香港人这种，他觉得台湾人真的很可怜，就是台湾人的金融真的是落后到一个不行怎么好的投资工具台湾人都不能用，然后都要用股票期货，然后投资风险很高的都只能投资这种东西。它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投资工具因为它有非常多的一个特色它没有银楼买10%的这个缺点它也没有什么只能看涨不能看跌，它也没有黄金期货只能做即时单，不能多空单并存也没有平仓时间的问题，也不用在半夜做交易。
杠杆比例也很高。因为为什么我讲说杠杆比例？杠杆比例高不是很危险？其实你要从另外一点来看，黄金投资没有叫你每天都要投资啊，不是叫你每天要进进出出，不是，而是比如说像我刚讲的，你再不会投资，你就是找那个什么，那个时间点，就是比例。我刚讲的，今天晚上这个就很重要，对不对？它的联动性是非常高的嘛，你就找这个时间1个月做一次，你的资金如果进去够，你就做稳的就好了。或者是你把钱存在这个账户里面，等世界局势。为什么我们标题是看新闻赚黄金财？因为真的看新闻就会赚黄金财，它的联动性是非常高的。黄金是全世界跟新闻跟国际经济局势联动性最高的投资产品。一般的投资产品没有什么好判断，好。然后变现性非常快。所谓变现性非常快，就是我现在我的钱，我如果是在香港渣打，我今天早上8点，我说我的钱要回来台湾，下午钱就到了。而且它可以同时怎么样看涨跟看跌。像我昨天，我是觉得很神奇，我那天跟小组有讲，前天吧，蔡顾问7点打给我，那个赶快 say， 我说干嘛？我说那个不是那个跟你讲那个盘那个怎么样，这个应该要 say 啊。我说可是就是这讲起来有点长，反正我就不太敢就对了。就后来因为我想他电话都打了，他就跟我讲7点那个时间点，因为今天整个早上一整天有没有？整个早上一整天那个盘不但是没有 C， 而且是还涨得缓步往上，所以我还在想说，哦还好早上没有。那虽然现行有出现，但还好早上没有去下 C 这样，还正得意，结果晚上他打电话过来，相信我，你就 C 就对了。那时候电话都打了，好吧，我是很忐忑的心情，我就去下 C， 就是晚上7点，我在黄老师那边谈事情，谈到晚上10点回家。各位你知道跌多少点吗？跌大概快20点。结果我那个我还没有下到1手，我下1手的话1手就是买1手黄金的话，我如果资金比例是够的，我下1手，因为这手还很小，1手的话，我刚那一单他打这个电话给我，应该是赚$2000。可是因为我是杠杆比例比较小，大概$200，好就一通电话，算很小，我是团到最小，因为我不太敢把钱，因为刚学嘛，钱放太多，我怕我自己会冲动，对，所以像他这个投资金额也是非常低，因为他现在目前在他那个应该是香港算是很大102年的公司，好，反正就在那边开户啦，好，但是我